建明论推墙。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是2023年2月16号，是建明论推墙的1919期。那么说今天的节目之前呢，先跟大家说一下，前两天呢我求助了一些网友，希望大家通过有翻译水平的人呢能给我帮助我校对我的英文稿的这个所有英文稿的内容，就是给我审核校对，最终呢把这个校对工作做完以后呢，这本书呢争取在今年5月份出版发行。那么目前来讲，受到了好几个朋友对我伸出的援助之手，就是好几个朋友都很热心的能够帮助我来审核这个书稿，能够尽量完善这本英文出版的书，所以非常感谢这些向我支持的朋友们。那么除了这个英文书这个审核校对的工作现在有朋友已经帮忙已经搞定之外，还有一个问题呢是排版。因为排版呢虽然已经排好了，而且样书也出了，只不过呢排出来的这个书呢我很不满意。这个书呢是指的中文彩色版啊，那么中文彩色版比去年出版的中文书呢多了一部分照片，也对一部分内容呢进行了一些修饰，把过去遗漏的一部分内容呢在中文彩色书里面呢把它补充进去了。那么中文书呢比较简单，去年就排版好的，所以我们呢就顺着去年的格式呢就排进去了。但是增加了内容，尤其是增加了十几幅彩色图片以后呢，这个排版就变了。那么排版变了以后，现在出现一个什么问题呢？就是字体前后章节啊，它这个字间距不一样。这样呢，整个这本书你去浏览的时候呢，就看上去有些别扭，看上去不爽啊。所以说呢，为了精益求精呢，我就希望呢，能够再次排版，能够把它排到比较好的。那么问题是排版呢，我过去都是我太太帮着排，她呢是个业余学习的，她排版呢这个水平毕竟没有那么专业。所以说呢，我就希望我的这个读者朋友里面，如果有谁会使用 Adobe 这个专门排版书稿的这个专用软件叫 InDesign， 就是懂 InDesign 软件排版的网友，如果你有这样排版的能力，你也有时间愿意帮助我的话呢，我希望你能跟我联系。如果这个排版呢是有偿排版，是需要我支付费用的，我也愿意，因为我希望能够精益求精，把这个书呢就是辛辛苦苦写出来，翻译好，审核校对都已经花了很大的人力物力，那么最终排版我总希望排得非常美观，非常庄重，前后看上去非常爽，是一本像像样样的著作，能够奉献给广大读者的。所以说呢，有懂这个 InDesign 软件的朋友呢，你跟我联系，我的目的就是这本书呢，我希望我的中文彩色版和我的英文版呢都能够排得像像样样，给读者呢能看到一个比较完美精益求精的一本书。好，谈我们今天的话题，我们今天的话题是谈习近平的危机啊，最大的危机啊，既不完全是来自于美国对中国的围堵，对中国的脱钩，全球正义国家对中国的围困和打击，这是一方面的，这是外因。那么最主要是内因起变化，大家都知道，当中国共产党在内外全部陷于四面楚歌的时候，最大的变化是来自于内部，也就是危机是来自于内部的，是来自党内的。过去有一句话叫做坑灰未冷山东乱，刘向原来不读书，因为习近平执政这么四年啊，基本上他把所有不同的声音全部消灭了，这个异议人士、党外反对共产党以及反对习近平独裁专制的这种声音呢，习近平把他们全部打掉了，该送监狱的送监狱，该弄死的弄死，该给他逼到海外的逼到海外。那么这主要是一些反对派党外的异议人士，那么党内的呢，党内很多都是同志啊，党内很多都是高级领导人啊，很多党内人家对共产党的忠于，对毛泽东思想的忠于，对马列主义的忠于，不比你习近平少啊。而这些人恰好是习近平内部危机的最大敌人。讲起来大家都是党内同志，但是党内是有山头的哇，是有派别的哇，是互相要争夺权力的哇。所以说习近平的危机主要是来自于内部危机，来自于党内危机。尽管外部已经造成了对共产党围困，美国为首的西方国家尤其是通过这次气球事件以后，对中国采取的是一坚决打击，二完整脱钩，第三是什么？第三是全球围困，绝不给习近平一点喘息的机会，这是外部来的打击。那么内部呢，内部主要是党内，也就是在中国要撼动共产党的灭亡，要推倒习近平他个人的专制统治，要让共产党彻底地走向苏联共产党的这种灭亡化，那必然是来自于中共党内内部。而党内内部的危机首先什么，是出现在党内大大
小小官员他们对党内现在目前给他们的分配制度的不满，以及习近平希望削减这些党内啊体制内啊尤其是高级干部削夺他们的待遇，在这种情况下，很多权贵们一旦涉及到自己的待遇，涉及到自己的那块蛋糕，谁动了他这块奶酪，就显然嘛，显然就要跟习近平去作对嘛。所以有一个例子就非常简单，你看为什么武汉老人他们在2月15号能齐聚中山广场，能够把解放大道都堵个水泄不通。上一次闹是老人只来了10000人，这次来了100000人，为什么成10倍的增加呢？难道说武汉市政府不知道吗？人家武汉市老人这一次集会是提前半个月就公开通知的，告诉你2月15号我们要到中山公园举行大规模的抗议集会。那么这个抗议集会为什么如期发生，而且人数增加了数十倍呢？原因就是什么？原因就是地方官员他们表面上做文章，表面上好像加强了很多严控的措施。就像我昨天的节目里面提到，他们一会儿在超市里面增加廉价的促销产品啦，一会儿在学校里面召集老人来开家长会啦，一会儿在社区里面搞一些设摊设点的这个社区居民服务啦，也是通过这些方式呢，好像把老人吸引住。问题是你这些服务，你家长会也好，你促销也好，在社区里面的为老人服务也好，要人家老人愿意来呢？人家不到你这来，人家到广场上去啊。也就是政府做的这个文章，虽然看上去好像是他们采取了一定措施，但实际上这都是什么？这都是躺平，这都是治标不治本，就是看上去应付上面了。你看我们采取那么多措施啊，我们希望老人都在家里面，都在超市，都到学校开家长会了，别去广场。但真的老人还是愿意去的，都去了，去了10来万啊。这就说明什么？说明是当地的官员不作为，或者是当地的官员他们已经躺平，当地官员去放纵他们助力老人上街。为什么这些官员愿意助力老人上街呢？是因为现在中共砍掉老人这个医保的这一点点医保的费用啊，只不过是毛毛雨，更大的镰刀在后面举着。这个大镰刀是要砍向所有体制内、所有公务员、所有退休的这些干部的，也就是那个镰刀下来，那砍的绝不是一个月这些老人克扣的这200多块人民币，那一年到砍下来，说不准是公务员，包括体制内很多退休的这些干部们，他们每年损失的就是几千、几万，甚至是几十万。因此，在那把大镰刀还没有挥舞过来的时候，先让这个砍老人这个小镰刀你就砍不下去。那么砍不下去，显然什么？显然大镰刀也就很难砍了哇。这就是什么？这就是所有习近平他这个政令是很难出中南海的。他一旦想在全国大规模的推行，他想在体制内人员或者是国家的这个医保福利待遇上面去削夺人民他们本身应该享受的福利，那显然这一刀让你砍不下去啊。因为大量的都是吃财政饭的人，这些人已经什么？已经步入退休年龄了。也就是习近平现在最大的危机是来自于党内，来自于他自己的体制内部。8000万吃财政饭的人，这些人天天要跟党国要钱要饭吃的，那么这本身就是很大的负担。但是跟8000万吃财政饭的人来相比，更大的灾难是公务员和体制内事业单位大量的退休潮要到了。你去看一下中国大大小小的机关，随便是你本人在机关，还是你的家属、你的亲朋好友，他们在党国的体制内，在这些机关里面工作，你看所有的政府机构、事业单位工作人员的年龄啊，这个平均年龄是远远高于正常的这个就业年龄，大部分人都已经临近退休，或者是马上就要退休，也就是单位里面老的多，少的少，新进来的年轻人少，但是那些大量的在体制里面混饭吃的这些年纪大的人，临近退休的人，马上就要领福利待遇的人，他们这些人的数量很大，也就是每年都会有大量的公务员以及体制内的那些央企啊、国企啊、高校啊、出版社啊、文艺机构啊，也就是党国豢养的一大批体制内的人士呢，他们都进入了退休年龄。那么这些人一旦进入了退休年龄以后，他们显然要享受他们的待遇啊，就是光吃饭不干活了。那么光吃饭不干活，是不是这个不干活这个饭吃的要比以前少呢？一点都不能少，也就是虽然是退休了，但是所获得的待遇只可能跟原来就职时候一样，甚至还要提高，绝对不能下降。
很多官员在退休之前都跟组织上提出要给我官升半级、官升一级，如果你不给我安排一个比我现在职位更高一级的退休待遇，我就不退。因此很多正处级最终就给了他一个副厅级，很多副处级最终就拔了一个正处级，就是给他们提高半级待遇，然后劝他们退，把位置留出来，然后让年轻人上，让自己的裙带关系上。这种情况下就是大量的党国的退休人员，他们要求保证的是自己的待遇和在职时候不但不能下降，有的还要求是提高。那么不下降，这些退休以后他们都要领退休金、领医保金，要领他们所有应该享受的福利待遇。这些福利待遇对于党国来讲是五花八门啊，包括每年的旅游啦、疗养啦、老干部的联谊活动啦，动不动就组织这些老干部去参观什么革命圣地延安啦、井冈山啦、包括梁家河啦，都要去。这是指国内，一旦现在国门开放，就可以到苏联去看列宁的公馆、列宁的这个故居、列宁的纪念馆，可以到德国去参观马克思的故居、参观马克思的什么博物馆，也就是到外面游山玩水。这些钱哪一分不是花党国他应该支出的财政费用啊？所以说大量的人退休，就是体制内大量退休的人员每年都大幅的增加，这些增加的人他们一样都不会减少他们过去消耗党国的财务资源，而反而是有所增加。那他们退出的岗位要不要人补充呢？他们退出的岗位显然是要有人补充的嘛。而且这些人退休之前都会把自己家里面的人、亲属啊、裙带关系啊、子侄啊，想方设法塞进各个吃财政饭的这个部门。他有文化的、有能力的、有学历的就进入公务员队伍当领导，没有什么文化的出个体力活的，哪怕到医院里面去干个保安，到学校里面退伍军人去干个副校长，到这个私企里面去干个什么党委书记，也就是什么，所有这些高官、这些官员们，他们把自己家里面的儿女统统塞进了公务员队伍。这就是党国那么多年精简呢、啊、精简来精简去，越减越多，部门越减越多，人员越来越多。现在是8000多万吃财政饭，等到再过个两三年，也就是大量的退休人员他们继续加入吃财政饭的这个行列，新补充的人又不断进入了财政队伍，最终什么，最终就过了1亿，也就是吃财政饭的人只会越来越多，不会越来越少。所以到这种情况下，大量吃财政饭的人最终就导致了党国没有那么多费用养这么多人啊。因为这些人退休不是死亡啊，不是讲一退休就不拿钱了，退休还要拿钱，拿的比原来还要多，一分没有下降，甚至是超过原来。那空出来岗位马上就有新人补上，就有新人提拔上来，那个人就要顶掉他在职时候的所有待遇。这样来讲的话，就是党国随着他这几年老龄化人口不断增加，退休的公务员、退休的体制之内人员不断的增加，那么财政负担就越来越重。现在已经入不敷出了，然后再增加个10%到20%吃财政饭的人，党国从哪里弄钱呢？而且这些退休干部一个个身强力壮啊，你别看他们为党国办事、为党国卖命的时候，他们动不动他们没有力气了，他们干不了了，他们动不动趁他们年纪大了精力不够了，但是他们玩女人，他们生龙活虎啊，一个晚上弄个3个4个，打个5炮6炮，他们有的是劲。他们退休以后利用他们的资源，利用什么老干部联谊会，利用他们自己的裙带关系，什么发挥余热，他们照样在社会上产生极大的影响。这帮人他们退休以后，他们的生活相当的丰富，消耗党国的资源相当多，他们根本就不会马上就去死。包括很多那些年纪大的党国曾经的那些老党员、老干部、那些高级官员、那些老将军，这些人哪一个不活80、90啊？他们一旦活不下去之后，马上就换器官嘛。就是大量的人他们靠换器官又多活了10年20年。所以说你看共产党这些高级官员活90几、活100多的有的是，这就是什么，党国有源源不断供应他们的这个器官库，他们有这些年轻的新鲜的器官给他们随时更换，所以他们延年益寿，他们活得长得很。这些人没有一个人会那么早就去死，而这些人他们活着的这个年龄天天都在消耗党国的财政，也就是最终党国很多养一个退休干部财政的支出是超于这个人你在职时间的这个所有支出的。因为你在职工作，你20多岁工作，你50、60岁退休，你也不过为党国干活干了30、40年。但是你60岁退休，你活到了90几岁，活到了100多岁，这退休以后你活的这个年代都超过了你在职为党国干活的年代。所以说最终就是什么，党国在你这一个所谓体制内人员，在你一个干部身上，党国花费了双倍的银子养活你这一个所谓
为公务员，一个体制内人员，这样的财政负担只会是越来越多，雪球越滚越大。因为什么？退休的人多，死掉的人少，而年轻的补他岗位的人也会增加，也就是吃财政饭的人只会不断的滚雪球式的增加，而减少的只是嘛，只是很少的一部分。所以说这么大的雪球滚下来，这个财政负担巨大，而中央财政已经很难应付他们自身要维持的巨大的财政支出，所以说他们不管地方债呢，就是谁家的孩子谁抱走吗？这不是中央的财政部长讲的话吗？因为习近平的中央财政不仅仅要支付这个庞大的公务员和体制内中央这一级的所有费用，还要给他大把的花在国防经费上，因为他要给你收复台湾啊，国防支出一分都不能少，年年还要增加巨大的维稳费用，一分都不能少啊，年年增加的维稳费用，维稳费用都上万亿啊，也就是不维稳那么党国就没有了，为了维护党国在中国的体制，维稳的费用再多也得花，所以说国防预算一大块，维稳支出一大块，那么还要送啊，也就是全世界送钱，习近平哪一年少送啊？把这些费用都搞完了以后，那么党国大小官员不要吃喝嫖赌吗？中央这些领导每年不要疗养消费，不要吃喝嫖赌抽吗？彭丽媛出访一天要换100套衣服，要换80件裙子，要拎50个包，那这些不要花财政吗？所以这些费用不都要支出吗？现在医保的事情落在风头上，那主要原因来自于中国的医保配置，它这个比例极不合理。欧美各国，欧洲哪怕那些 GDP 只排在全球第10、第20甚至第30的国家，人家给全民健保投入的费用都要占自己国民收入，就是 GDP 的至少要占到 15%。 中国是号称全球 GDP 第二的大国，也就是中国的 GDP 相当高啊，但是中国这个全民医保只占中国 GDP 的 3%， 也就是只是发达国家的1/5。那么这个 3% 太少了，3%太少吗？他是认为我们 GDP 高，我们 GDP 全球第二，那么3%我们这个绝对值也很大。那么好，就算你绝对值很大，那么这么小的一个比例里面你是怎么分配的呢？党国是绝对不会把这个 GDP 3%的国民收入的比例拿过来做全民健保的，因为共产党就强调中国人人多嘛，人多我们哪有这个能力给你们全民免费医疗呢？其实傻子都知道，重点的不在人多，而在于分配比例。因为共产党不愿意给全民免费医疗，是因为他们要拿更多的钱过来搞什么国防，搞什么维稳，搞三公支出，要搞全世界大傻逼。而且党国就是要让你老百姓穷一点，你要贫困交加一点，你要因病致贫，你要通过你的病把你家里面掏空，这样你才能依附党国。所以说平民弱民是党国一贯的这个要求，不可能给你老百姓去解决全民免费医疗的。而这个3%的这个钱里面拿过来，大部分是用在党国官员身上，也就是中国占 GDP 3%的这个医保费用，绝大部分医疗费用都被少数权贵占有，是公务员和体制内的人员，他们本身占有大比例，也就是中国这么多年来实行的公务员、体制内人员和普通参保人员，他们参保的份额不同，报销的比例也是不一样的。县处级以上的官员，他们的待遇就比普通人要高得多，省部级或者是更高层就有特护病房，就享受特别护理。因此这些权贵他们基本上是占有了所有中国投入医保费用里面的 95%。 对于普通人来讲的话，也就是中国 95% 的老百姓只有 5% 的医保费用，所以这些人他们并是看不起的，他们所有人只能是倾家荡产卖房卖地，最终能保住命就算不错的了。而那个占有95%医疗资源的共产党大大小小的官员，尤其是高级干部，基本上把优质的医疗资源全部占有了，他们可以随意用进口药，他们可以随意住高干病房，他们一个人可以换肾换心换肝，把所有的器官全部换完一遍，然后都是共产党买单。而普通人就是占有中国所有医保户的95%的人，他们只能切到这个医保费用这个大的蛋糕里面的5%，就这么一点点，党国现在还要砍掉呢。所以说武汉老人为什么要闹事呢？政府实际上砍掉武汉老人那一点点医保金，在党国眼里面本来就是毛毛雨，但是这个小钱在武汉已经风云激荡了，韭菜不一定割得到，很可能会镰刀都丢掉。武昌城头曾经电闪雷鸣，2000多年的专制就是在武汉打响的反对帝制的第一枪，最终大清灰飞烟灭。共产党你动了普通人医保的这个奶酪，那么老人们也是不好欺的，
也就是武汉老人是率先站出来反抗，全国老人都会一样。所以党国实际党也能看到这个局面啊，退休老人这么一点点小钱砍掉，阻力都那么大，都不容易减掉啊。那么你要把那么多体制内，尤其是退休这些人，他们的这个待遇减掉怎么办呢？那习近平想的办法就是阴阳尽阳，阴死尽死嘛，这个总可以吧？也就是咱们就强调我们要快速过风，先用全民尽阳的这个办法，让所有人都阳了，阳完了以后你扛不住扛不住你就死嘛，死掉一大批，然后我们就看我们过风。那么现在死也死了不少了，风算是也过了，死嘛是死掉了很多习近平希望死掉这些不断换器官不断消耗党国巨大医疗资源的这些老将军啊、老领导啊、老专家、老教授啊，他们死了很多，这些人死习近平很高兴，因为所有的这些老将军、老专家、老教授、老领导，他们一年每个人都要消耗党国几十万、几百万甚至上千万的医疗资源，这些人早死习近平肯定是减负的。问题是死的人不够多，党国的这些高官太多了，死才占多少比例呢？占到10%吗？死掉了10个，你还要养那90个呢？所以说呢，死掉的人毕竟什么，在党国支付巨大财政资源里面，他只是少部分，只能给党国省一点银子。而活着的人能活得很，很多人都活到90多，活到100多，也就是嘛，这些人他们仍然党国要养他们吗？那么死不掉怎么办呢？养他们养过了，他们没有死掉，那他妈采取这个办法就抓哇！习近平抓贪腐中心哇，抓贪腐在习近平看来就是创收，就是增长 GDP。不但能够把政治上看得不顺眼的人把他送进监狱，铲除掉政治对手，而且一抓就把他本身应该享受的各种政治待遇就给他取消了哇，他本人的财政负担就降低了哇，而且抓他可以株连一大批人。他上上下下的官员啦，那些裙带关系啦，他的亲戚啦，商人啦，这些人只要是官员被抓了以后待遇肯定就没有了，只要是商人抓住以后财产就充公了。而且对这些人习近平采取的什么是抄家罚没，也就是你家里面有多少资产全部在你抄家，抄完了以后这些钱不就归公了吗？充公以后这不又得到了一大笔银子吗？所以说抓贪腐它实际上就是增长 GDP， 既可以起获赃款，又可以减掉这些人本身应该享受党国的待遇，同时裙带关系还可以一抓抓一大批，株连一大批，一下子抓一个贪官就可以给党国创造很高的 GDP。 所以习近平这么10年来他从来就没手软过，他用这种方式已经给他打掉了无数个贪官。按照中纪委的公布，现在抓捕的党国县处以上的官员这么10年下来抓了几百万啊，几百万个县处级官员，他们的裙带关系，他们的上上下下所连带株连的各个商人啊，上下级领导，那么加起来就要有上千万，每家给你抄个几千万几百万，你看看党国是不是已经增加了好几万甚至是几十万亿呢？只不过这些钱都给习近平送掉了嘛，看上去好像是搞了不少钱，这些钱习近平要么搞国防，要么搞维稳，要么自己吃喝嫖赌，要么都给他送掉了嘛，每年大把要送的钱远远高于他能收到的钱，没办法就继续抓贪腐啊，他看到哪个都是敌人哇。只不过这种韭菜呢，习近平割的是很爽，而且已经割了10来年，每年都很有收获。但是呢，青黄不接啊，虽然有收获，要支付的费用太多啊，所以才动到这个医保，要动到老人的头上呢。现在他主要是想扩大收割面嘛，所以习近平动不动强调要刀刃相对呢。刀刃相对就是向党国的这些高官，向他们自己人开刀，老人们是开的第一刀，当然这一刀呢，他不一定能开得下去了。如果是老人给他顺利收割，马上就会收割体制内的这些公务员，这些体制内长期享有国家待遇的大大小小的官员。反腐呢，那就是哪一级官员都可以反，不光是什么中央委员、省部级、政治局委员可以抓，不打掉几个副国级，什么孙政才啦、令计划啦、郭伯雄啦、徐才厚，自己怎么能把这个龙椅坐稳？不搞掉这个周永康这样的正国级，不通过彭帅教育一下这个张高丽这样的正国级，怎么能确保自己20大连任？所以习近平他所谓的反腐，除了能够给自己创收之外，最重要是铲除了政敌，给他自己的这个独断专权给他创造了机会，给他20大谋求了连任。那么连任现在连任到了，目的也达到了，但是财政枯竭了，没钱了，所以习近平现在不能不动搞钱的脑筋啊。
那么这一次阴阳金阳阴死尽死，死人是省了钱，抓贪腐放没了不少钱，但是国家每年这个亏空很大，因为每年的支出相当大，国防开支要几千亿，维稳费用上万亿，党政官员三公消费每年吃喝嫖赌要几万亿，全世界都要送钱，怎么样习近平现在都度过不了这个财政危机。以前嘛，在习近平上任之前，中国的 GDP 是全球第二，也就是有全球第二 GDP 的这个位置撑的，就是那时候还有相当的财富。而很快习近平上台，他又是反美又是反帝了，然后就把贸易顺差打掉了，最终就是美国跟中国的生意也没有了，现在全球跟中国都要脱钩，都要围困习近平。习近平本来就觉得钱一年一年不够用，十年执政下来，尤其这三年清零下来，整个国家的国民经济是停摆的。所以说习近平现在非常像上吊之前的崇祯帝，也就是国家拿不出一分钱。崇祯帝当时国库亏空，他拿不出钱之后，他是厚着老脸跟所有他底下的大臣跟他们借钱啊，跟他的官员借钱，他知道这些官员家里面都有钱啊，但是没有人借给他，个个跟他哭穷，连他的老丈人只给了他点碎银子，最终崇祯只好拿到那个只够买那几根绳子的碎银子，然后拿着这绳子到景山上了吊，也就是崇祯当年就是这个结局。习近平现在跟崇祯一样，也就是国家没有钱，财政没有钱，但是中共的大小官员人人有钱，只不过习近平和崇祯的手段不一样，崇祯是借钱，习近平直接是抄家，习近平直接把你抓贪腐，习近平没有那么大的时间来跟你借钱，你有钱没钱把你家抄了再说。问题是现在不是崇祯那个年代啊，现在大大小小的官员有几个像崇祯的时候把钱都是放在家里面的啊。过去我们有一句话叫做和珅跌倒家庆吃饱，因为和珅贪的钱再多，他这个钱都在大清，都在他自己的这个和珅和府里面，也就是家庆把他一杀，把他家一抄，这个钱全归大清用了。而现在共产党的官员有几个钱存在国内啊，哪个人的钱不是藏在海外啊，崇祯那个年头哪有什么海外豪宅啦、海外丧事啦，老婆孩子小三二奶都藏在海外，一个人在朝廷做裸官啊。共产党现在的官个个都是和珅，个个都超越和珅，哪一个共产党的官员不是满朝文武藏绿卡，半壁江山养红颜啊。所以说习近平要去抄家他抄不到啊，大部分中共的官员早就把自己的财产让自己的老婆孩子小三二奶私生子全部带到海外去了，就他一个人留在党国做官，也就是党国没查到的时候他就靠着侥幸心理继续混，能混到多少混多少，实在混不到了脚底抹油就要跑，如果实在是跑不掉，那就牺牲我一个保住全家人。这就是我们看到那么多官员动不动就跳楼，跳楼的这些人没有几个他们不是罪孽深重的，没有几个他们家里面的财产不是藏在海外的，没有几个不是被习近平马上要查处的，就这么简单吧。所以说呢，习近平现在他用他这个办法，他认为靠查处贪官能起获银子，实际上人家已经转移到海外去了。因此在习近平他内困外交的这个情况下，尤其是国内危机不断的高涨的情况下，党内危机一步一步逼近，总有一天他要崩断的。也就是你别看着习近平现在仍然能号令天下，实际上他政令已经不出中南海，他自己根本就指挥不了全国。目前来讲，大部分官员无论是低层官员还是高层官员都跟习近平玩的是躺平这一套，虽然有几个酷吏啦，像蔡奇啦、李强啦，什么那个不要脸的像林彪一样的李鸿忠能够高喊的忠诚不绝对就是绝对不忠诚，那么这些人只是玩个嘴啊，习近平每天被他们拍得个舒舒服服，但是习近平走崇祯的路，甚至他连崇祯上吊的机会都不一定轮得到，要么被人民抓起来审判枪毙，要么还没等到人民审判已经被他自己的宫廷卫士被宫廷侦办，被他自己党内的人就把他处决了，这种可能性非常非常的大。这就是我讲的党国的这个内政危机、内部危机，现在已经逼着习近平现在到了倒计时，到了悬崖的边，他继续加速就是加快灭亡。好，今天的节目我就跟大家说到这里，谢谢大家。